found you. Two worlds collided. 今天是属于我们特别的一天。我们个性之间的不同，你弥补了我大部分的缺点。谢谢你愿意和我走向未来，与我相伴，信任我。我们一起走过的这些年，经历了不少事情，未来还有许多的路要一起扶持。我会努力当好一位好丈夫，支持你所想的梦想，牵着你的手，当你永远的防空洞。我爱你。我们结婚了。这七年一直不知道在磨蹭什么，终于在今天跟你步上了礼堂。这漫长的日子里，从一开始每天都在吵架磨耐性，到现在一路走来成为了家人。你总是在我身边陪伴我，保护我，谢谢你给了我很大的安慰跟安全感。我们还有很多很多事情要一起做，一起去体验，一起去面对，当然还有最重要的，一起到处吃喝玩乐。老公辛苦了，我爱你。